等一下啊，这是完全版吗？我操！有没有人帮我问一下阿蛋呢？阿蛋他经常关注这些，这是完全版吗？我不知道哦，早期测试哦，右上角早期测试版本看了没？2020年2月份的，没有更新，没有完全。还有人说这个是完全版了，妈的瞎鸡巴吹牛逼，我还以为是真的。不行不行，测试版我不玩，我只玩完全版，只玩完全版。来，我们下午找个游戏玩一下啊。本来下午打算玩绿洲的，我发现绿洲只能晚上玩，他不能下午玩，下午玩没人啊，就没有人玩，没有老外，没有老外我日不了他们啊。生化危机这个游戏呢，虽然很好玩也很好看，但是我就觉得它太短了啊，太短了。地铁的话呢，我就觉得In Metro Exodus, your mission is to lead a group of survivors across post-apocalypse Russia, searching for a new home. With danger waiting at every turn, your arsenal of weapons needs to be as varied as the stops on your journey. In this video, we break down the tools at your disposal. Using a new customization system, you can evolve your arsenal in the field, effectively adapting to any situation, whether as a silent assassin, close-range heavy hitter, or anything in between.There's a multitude of options available to suit your preferred style of play. 美国末日2没出啊，肯定没出啊。美国末日2我肯定要出的时候，我发个微博置顶。美末二，那是什么游戏啊？ Perfect for close-range combat and stealth missions.那是我们所有直播间所有的观众心中的神作啊！ Are ideal for small groups of enemies. With a few simple mods, however, 那是一般游戏吗？ Can respectively be transformed into a medium range. 美国末日每天我就玩一个小时，不能玩多，太快通关了，没有感觉。With few traditional shotguns surviving the war, Metro engineers had to get creative, salvaging scrap from the surface world, cutting, welding, and repurposing materials. They designed a duo of powerful weapons for devastating close-range combat: the Ashot and the Shambler. Metro made shotguns that pack a mean punch.这个游戏，哎呦！ Due to their famed reliability and durability, a few examples of the Kalash and Vilop, nicknamed the Bulldog, survived the apocalypse. These rifles are accurate, powerful, conventional assault weapons that can be customized to become highly versatile in the field.The sniper's best friend and Anna's rifle of choice, the Valve is the most powerful traditional anti-material rifle made in the Metro. Bolt action, customizable, and with higher capacity magazines available, the Valve is the best option for loud, long-range takedowns. 等一下，我叫一下剥皮帮我弄东西。As functional pre-war weapons are a rare commodity.The Metro's finest gunsmiths developed highly original, functional designs to meet the challenges of the modern age, with the silent Tihar rifle and the deadly Helsing crossbow. These special weapons can always be equipped for missions when stealth is a must. The ability to also craft standard and incendiary ammunition from salvage and scrap makes these improvised works of art indispensable. With a wide range of weapons available,
It's down to you to find the right choice that fits the situation and your style of play, giving yourself options to adapt and think on your feet. Remember, combat isn't the only solution. Being creative, using the environment and thinking tactically using light, shadow and the tools at your side can neutralize a potentially deadly confrontation. But if the bullets begin to fly, you'll know you have a solution at the ready. Maintain your weapons, scavenge attachments and resources in the field. Conserve ammunition, customize and adapt, and you will never find yourself on the losing side in this constant battle for hope and a future for your people.这很难玩，子弹根本就不够用啊。操，这游戏我操，醉了。
运动等等东西，我周一统一调这些游。2020年七月份出这个联机版，这个热带雨林联机版啊，这个好玩啊，这游戏好玩啊。哎，我有这游戏啊，怎么还要买啊？现在可以联机了吗？
去贴吧发帖去，YY 楚河贴吧发帖去。这电脑47万，你笑了。电脑47万，我这一个机箱就30万。我要拍照给你看不？上面全黄金机箱，纯金质，还有南非带来的南非钻石，加液态水晶水冷。固态就30万。啊不不不，机箱就30万。纯精致啊，精致的。你们可能不知道，我把这个电脑搬到修电脑的店里面，很多人都以一个怎么说呢，就跟他拜神像一样，就把它供着，知道吧？金电脑。哎呀，过一段时间再拍吧啊，现在不拍了。金的你都搬不动啊，金的我搬不动，我搬不动，那不会找两个人一起搬吗？真是的，我偏要一个人搬了。我操，真的牛逼啊，多人游戏啊，我操。仅限邀请，仅限好友。丛林之王，绿色地狱，河岸模式，自定义难度，战斗难度，困难，全部调困难，全部最高难度，全部最高。我还在下载啊。然后，哎，这最后一个终极难度怎么解锁不了？你是不是前面一个没有通啊？通了呀，通关了。从那之后你通了？肯定通关了呀。通关最高难度啊。之前打的最高难度，最高难，我生存游戏全是最高难度，我所有生存游戏肯定是最高难度。丛林之王通关，在2019年9月27号通关丛林之王。通牒是丛林之王啊，
对啊，是啊。那直接搞绿色地狱不就得了吗？你应该可以的呀。哦，他这样的，他绿色地狱他是最高难度加不能存档。丛林之王是最高难度可以存档。我通关的是可以存档的最高难度。哦。不能存档，你要一次性打通哦。就是一次性打通。那都不能关电脑啊。那都不能关电脑。一关电脑，我操，这重新完了。醉了。联机版就没有这个难度选项，联机版真的没有这个选项的。公园漫步、丛林之旅、丛林之王跟绿色地狱，没有绿色地狱。要先打通多人的丛林之王，是吧？然后才有一次性的那种时间刺客等尾打个牌回档十几次，哎，那是他菜，只会玩赖啊！打牌你还能收回来啊？赌输了投降还能输一半啊？啊！点个烟，看联机模式是什么鬼啊？手摇钻。我居然知道联机模式是不是也是过剧情？不知道啊，什么都没说。什么都没说，联机模式。那就是活下去吗？不会吧，活下去太简单了吧。我拿了香蕉，我拿了。什么呀？笼子陷阱。这连个地图都没有啊！我操！怎么知道在哪里啊？那十环，他这个联机模式他不救老婆吗？那玩啥？对啊，懵逼，我也在考虑啊。联机模式他不救老婆，在玩啥呢？
鹦鹉。Fuck！Damn it！Fuck！ 不知道这个蚂蚁吧？弹幕金包跟礼物大金包有什么区别？没有区别，都是大金包。God damn it！ 这还能有什么区别？我操！起疹子了。腿上没长吗？哇，腿上也有，狗日的！这个疹子的话，要抓鱼，抓鱼搞点鱼刺，鱼刺把这个泡给它挑开，挑开之后再搞点蛆，然后再把这个挑开的这个脓包给它吸掉啊，这样才能治好这个伤。但是我现在什么都没有，我的血量已经半了，要死了，已经要死了。啊？你没睡觉啊？怎么长这个东西了？这蚂蚁，我操，这点蚂蚁就长这些东西啊！这好多蚂蚁可以吃啊，制作，这蚂蚁可以做东西啊。这个蚂蚁窝可以套蚂蚁，这蚂蚁不知道干嘛的，反正有用。这蚂蚁能不能把我的炮挑开，让它咬我的炮？咬不了。咬不了这个炮，不行呐！搞不了啊！它联机模式的话，它没显示剧情啊，那怎么搞钩爪啊？怎么搞那些东西呢？一些重要道具都解锁不了，那，是不是可以做啊？我看看啊，梯子，能坐梯子。项目条五，风干架五条。我操，还是要解锁，还是要很多东西都看一眼才能解锁。剑术投掷，采集动物资源，还可以升级。插鱼减少瞄准时间，增加攻击速度，可以升级。这有毒，这有毒！妈，升级模式，我操！理智，整子，选错模式了，不是生存模式。那联机版只有生存模式啊？联机版也有剧情吗？看一下，看是不是选错模式了。多人游戏，知道你整子的话，用那个未知草药绷带也可以，但是你先得找到船子草和未知草药。只有生存，多人游戏只有生存模式。生存模式是什么意思？我下去，我看一下那个更新内容吧。活下去太简单了，有野人，野人算个屌。这个自定义啊，
探索。我一个通关的人，我还需要探索。太鸡巴不科学了吧！知道，你看一下那个，地图感觉还是一样的。你去那个51:19看看，是不是还是渡口？51:19了吧？对。如果是一样的话，那在剧情点应该还是能捡到那些东西的吧？应该哦。应该是吧，看看啊，剧情点，他那些要喝药，然后开的门应该是开的。51:19在后面。我操，真的是开的，不用喝药。这个点我知道，那应该跟这个剧情模式的走向是一样的。拿物资啊，拿什么东西啊，装备啊。走向真的一样。 S19WN可以啊，也还行吧。到时候去那个最大的野人部落去建家去，那边建家来杀野人去，那边吃人，就当食人族。电梯的位置坐标是多少？我看电梯能不能动。4018。我现在在渡口。4018W 往 E 方向。我不是，地图也能捡到吧？应该。4018，去电梯的位置看看电梯能不能动。玩这种生存游戏不要太专业，好吧？不要太专业。这游戏你都玩通关了，我这最高难度。别跟我玩通关了，我这最高难度，好吧？生存游戏我都是最高难度。
4018零吗？过不去。哎呦我操，我中毒了，我马上死了，被蛇咬了，在死之前满血应该能顶过去吧，会发烧啊，到后面应该大几率发烧，我两层中毒，两层中毒，然后一层高烧。身上有骨头吗？骨头没有啊，骨头用骨头烧个水。什么骨汤能解毒？骨头充盈？不可能啊，玩了这么久没解过毒。古木花或者能过得去。四成中毒，又被蛇咬一口，这样就这就掉血快了。快到电梯了。我说这电梯没有电梯啊，这还是没拉上来啊，还是没有油拉不上来吗？这连绳子都没了，不是那个电梯座都没了。对啊，电梯座没了，你怎么下去啊？这是个陛下点，光开剧情呗，这个是。这是个陛下点吗？我操！我都忘记了这是不是陛下点。那这个生存模式不会就是每天做做房子吃吃肉活下去就行了吧？感觉是这样。那这也太简单了，就做做房子搞点肉吃，然后打打猎，在渡口悠哉悠哉的活就行了，一点难度都没有。对啊，一点难度都没有啊，太简单了。我还有很难的，完了结果这么垃圾，结果这么简单。剧情不能联机啊，剧情不能联机，生存生存当然是生存下去，剧情就救老婆，把老婆救回来。但救老婆的话，我操，我发现这根本就等于说就没有加内容啊，就一个联机。那单人游戏故事模式绿色地狱内容还减少了，对，内容还减少了。
绿色地狱，永久死亡。游客，游客是他妈死不了啊！游客，掠食者什么东西？食人鱼与刺纲，食人鱼刺纲。那这生存游戏，我操，生存模式没意思啊！一起联机吧，这他妈还需要联机？这太容易火了啊！这太容易。生存模式也会触发剧情吗？绿鲁宾，你研究一下，你看是不是会触发剧情啊？我忘了这个，他们说可以触发这个剧情呢。木流流马没意思啊，木流流马这个下午玩他没有老外，没有老外就只能逛街，所以我们打算晚上再玩这个木流流马。多老的游戏，这游戏老啊，这老啊，我打你了，小心老子打你。卡贝特就没证我通关过啊，最后没有坚持下去啊，太难了，玩不下去了。这次我一定要把它通关啊，这次我就一定要通关了，下定决心了啊。看教程吧。
在合适的机会，格挡幽灵可以复活你的伙伴，双人模式。双人模式，双人模式是只能在一台电脑上面玩吗？啊，不能联机吗？是不是啊？一台电脑上面玩，那我找谁玩啊？是不是有动画片啊？这个没有，没有动画片，没有没有。跟踪弹，反射枪，烟雾弹。吊射枪，爆破吊射枪什么东西啊？吊射枪，我操！吊射枪。Goodbye. 没见过这个装备啊！豆子枪，加这个跟踪弹嘛。没有护符。一号世界、二号世界、三号世界跟终章，玩屁啊！舒服，哎，这枪舒服。虽然伤害低。我操！这他妈掉血了，难过了。
叫叫叫叫叫叫叫 Victory！解锁新的必杀技，必杀技，哎呀，能量光束，听说你俩狠狠地教训了那些鬼魂。双人的话，两个人玩难度是不是简单一点啊？两个人玩，植物恐惧，简单普通。两人玩更难吗？哎呦我操！是不想死啊！你妈，我就问你是不想死啊？我操，超级光速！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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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干什么呀？这啥屌？哈哈，厉不厉害？哎。为什么子弹会跟踪啊？花钱买的。这还用问？花钱买的。散射枪、回旋枪、吊射枪，还有充能枪。这下吊射枪啊，我有跟踪弹跟豆子枪，这个豆子枪换吊射枪试一下，射距离中等，伤害高。
辣子。哟，我辣子东西花我10块钱。这个伤害高，这个伤害高，知道吧？伤害高。没什么难度啊。第二个洋葱别打，它有隐藏关卡，好吗？试一下。洋葱不要打，有隐藏关啊。哇，伤害好高！我操！我操！隐藏关打了有什么奖励吗？你跟中段打。老子今天就不训了，狗屁，你必死，你妈必死。哎，重来，掉血了。Good day for us. Well done. Make on.给我看好了啊！我要不打了他一下？哎呀，你哭你妹啊！手剑打了他一下。
哦，极限极限。我操！哎呀，好死了！哟。小子咋着？我还不掉血，浪费我一个大招，就是大招啊，大哥！好不容易攒的气，哎，这胡萝卜解决不掉，好烦啊！再来，我们弹珠吧。来。哇，这隐藏关卡太难了。哎呀，这怎么办呢、啊？这怎么玩？我去，我哎呀，醉了！哎。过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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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s 五杀
夜总会之灾。A brawl is surely brewing. Now go. 两个牛蛙。青蛙青蛙青蛙，虎虎虎，牛逼，嗨点。莫着急，青蛙青蛙青蛙，青蛙青蛙青蛙，热死，牛牛牛。牛牛牛，OK， 再见。哎，我还是厉害。还是牛逼啊！科比跟呱呱有功绩，废话。设计图。一会儿晚点去玩那个生存游戏。
这个很烦，这个双子座啊，金牛座。等一下，吸口烟。OK。金牛座吧，切！哦。嘿嘿嘿，啊啊啊啊，嘣，射手，射手我凉了。吸口烟。去死！砰！射手。哎呀，这跟踪的好烦啊！狗逼！哎，我他妈！
血再打他几下他就死了。哎呀，一丝血，妈的！我今天还就不信了。躲子弹到终点就行了，这个终点是这个 boss 的血量，不是说要到终点。啊哈！哎，还可以啊。哎。这个他妈巨难，这个巨难。Here goes.
哎呦我去，不是吧？哎。Now go。过来吗？真的很难啊，这里。我操！完了，撞到一滴血。两滴血，再见吧，好嘞。You're up。啪 ，OK， 吃到金币了，终于吃到了。绝对不能掉血，一滴血都不能掉。一滴血都不能掉。好，掉了一滴血。接下来不能掉一滴血了，一滴血都不能掉，接下来。不要掉血啊！莫着急，我捡四个金币，刚好就可以去猪皮商店买东西了。我操！哎呦我操！继续。And begin。哎呀，我在干什么呀？感觉我那么傻呀、莫慌啊。
还是掉血了。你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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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ravo!还可以啊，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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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商店买点东西去啊！胃空，散射枪、回旋枪、充能枪，买个充能枪嘛，充能枪。Goodbye。换装备，这个吊射枪换成充能枪，充能枪几枪一个 boss。能枪啊，我怎么这个好艰难，我操。 Here's a real high class belt. You're up. A great slam and then some. You're up.
往往不得轰。啊！他都要死了，我操！ Good game for us. Well done. Here goes.还好他这波没召唤。呀呀呀呀！他这波没有召唤，狗日的，还好。召唤或许我就怕了他了啊，逗逼！骰子之屋，哟可以啊！下一个吧。真的吗？你们的力量在不断的变强，甚至能与魔鬼本尊一战。哦哦，老天，你真的这么想吗？至于吧，这也太难了。A great slam and then stop. And begin.哎，我还真不信了。Here goes.
我着急。在第一关的时候掉血太多了，第二关第三关不掉血，第四关可能，第四关我都没见到第四关长什么样。哎呀，换武器，跳弹 ，OK。A great slam and then shot. Here goes.至于吧，我操！刚好来车的时候进入 P 三。哦，好难啊！
靠他车后面打很容易受伤，我又一滴血了。P1 绝对不能掉血， P1 掉血的话就重来吧。OK， 我知道怎么打了。OK， 他可以GG好难啊！变态吧！着急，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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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着急，我操！不要来过山车，不要来过山车，不要来过山车，不要来！哇！
找到一个诀窍。哦，这撞到就掉血啊！但是我已经找到诀窍了。那这把必死，这把他就死。我已经是有诀窍的人了。有诀窍的人了，好吧。球伤害多高啊！哎呦，这车来的时候，这个把我卡住了。第一关还是用这个跟踪弹。不行，一滴血我都不能掉，一滴血我都不掉。哎呀，我重来。A brawl is surely brewing. Now go.我操，这个狗！我就知道我这把要过，狗日的，个狗逼！噩梦啊，那是噩梦，噩梦级游戏。哎，趁现在人少，给大家抽个这个苹果平板电脑啊。这个拿一份苹果平板电脑一台。
哎，等一下，又是要电磁去参与。OK， 接下来我们再继续下一个小丑芭比，看能不能买东西了。金币，我现在两个，我差金币了，还是差金币。哇，这有好多啊！糖果之地，我的天啊！什么鬼？这么猛！打简单的算了，不打普通的了啊！简单，太难了。简单的那么难，出三个怪，我只需要摸熟悉他们三个怪的所有技能，他们就继续了。这个怪跟傻逼一样，这又是什么？哦吼，搞定，再见。看到没有，厉不厉害，厉不厉害你坤哥。随便通关啊，随便通关，随便玩。这个金字塔，这个
只有普通模式的对战，你才能收集欠债者的灵魂契约。我滚你妈！好吧。简单的还不行。哇，这个好难啊，这个巨难。什么鬼？哎呀，我嘘嘘一下。哎呀，好来了啊。要点根烟呐，点根烟增强一下实力。这是在看动画片吗？你们以为我在看动画片吗？我们不会刚进直播间以为我在看动画片吧？摇头的时候变小，打隐藏关，不打，打不过。打不过不打。A great slam and then some. You're up.这个游戏播的人本来就不多，知道吧？因为太难了。你们还要这个，还要让我播隐藏模式，我操！那我怎么玩？就是因为难度太高了，所以没人愿意播。
羡慕。这他妈怎么躲 ？A brawl is surely brewing. Now go. Wow.我操！啊，谢谢老板，老板大气啊，谢谢老板。撞到了，啊！天哪，又掉两滴血。隐藏好好打吗？是吗？隐藏了。哇，这是有区别吗？每次到这里就掉两滴血，每次打到这掉两滴血，只要不掉血的话就能过了。哇操，哎呀，最后一关了呀。
绝对不能掉血的，大哥。第一阶段绝对不掉血，好吧？哇，又掉血了，第二阶段。千万别掉血，千万别掉血，千万别掉血。阶段掉血了，隐藏少打一个，隐藏不少打，隐藏更难。可以吧？神灵机迷，剥皮商店在这里。林木二。Here comes a spooky punch. And begin. 下票，这个简单。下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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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跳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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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跳解锁必杀技的人，
下这个魔法必杀技。新必杀技看一下，必杀技无敌，同时移动你的肉体和灵魂，以设法造成最大伤害。这有什么用啊？无敌干嘛呢？这有用吗？莫迟早，喂，乡巴佬，叫我乡巴佬。I'm Mr. King Dice, I'm the gamest in the land. I never play nice, I'm the devil's right hand man. 好吧。打四次火焰之旅，恐怖火龙。Here's a real high class bout. And he is.等一下，换个武器，充能。This match will get red hot. You're up.哎呀呀呀呀呀呀！哎呦我操！哦，无敌一段时间，这有毛用啊？这必杀技，我操！必杀技有毛用啊？哎呀，要伤害。This match will get red hot. Now go. 太阴死了。哇，怎么蹦那么高？ A brawl is surely brewing.